手！建飞，放手！不能去，建飞，你不能去，不能去啊！他是我爱人，我看看他。他是自杀的，还没有定性呢。我管他定不定性去！哎呀，放开我！行了，你们俩没登记，人家不会让你看的。你想一想啊，这大会开的明明是冲着我们仨来的，突然停止了，就是因为杜小倩死。我他妈不信没天理了！人怎么个死法到现在不明不白的？行了，老肖，坐下，放开我！听话。这不是穆政委，穆政委，不错嘛，群众还是发动起来了嘛。穆政委，是等我的吗？已经在兰州等您5天了。哦，好。哎呀，穆政委啊，这是吴院长。你好，你好。有事里边说吧。那走。有件事大家议一下，啊，这位是国防部来的，要从我们这儿调几个干过青藏公路的干部，你们应该支持啊。是啊，这件事啊，穆局长早就打过招呼了，你们就提吧，啊。根据提供的名单，我们确定了4个人士：王贵、刘宁桥、肖建飞、李继生。肖建飞不行吧？有什么问题吗？他应该留下来，参加完运动。肖建飞在运动中的表现，我听说过。不会因为他没有当成你的妹夫，有什么芥蒂吧？当然不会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这样的军队干部，应该让他在运动当中发挥些作用。你们也不是外人，这项工程是毛主席钦点的重点国防工程，希望穆政委要忍痛割爱啊！好，一定支持。我觉得我们能够接受这么重要的任务，是上级对我们的器重。我们青藏铁路建设中能锻炼出这样的干部，是我们的光荣。我没有意见，让他们去。谢谢。好，再见。好，慢走啊，再见。来了，今儿咱们哥仨得喝点酒啊！啊，这个老三正式授衔3星，每个人得喝3杯啊！来，我戒酒了。戒酒？就是别喝了，别一顿酒把好事给喝跑了。爸爸怎么多了1份碗筷？那是给小倩阿姨专门留的啊！以后记住，这大院里就有她的饭碗，有她的位置，听见没有啊？听见了。要是再晚点儿，我就带小倩远走高飞了。那什么，你们啊，以米汤代酒，来啊，干！好，来，这个我没收了。干杯，干杯！来，减肥。我想他们的言论是严重的，是严重的问题吗？这是反动的。啊，就这几个吧，把他们材料再复查一下。哎，别走啊！说了几天运动了，还没谈生产呢。不谈青藏线，那还要青藏铁路工程局，还要铁路勘测设计院干什么？当初可是上级要求我们集中搞运动的。倒是没错。这么大的运动，不能有死角的。运动也不能无休止。勘测工作应该立即恢复。只是谢雨辰，他是总体呀。他这样的人还能当总体吗？应该被定为是右派。
爸，爸爸，啊，看作队要出发了。谁说的？我怎么没听说啊？我看见他们正装车呢。你胡说什么呀？我没胡说，我亲眼看见的。先让他们去打前站，我们过段时间再走。就是，老谢，来坐。不，我得去工作呀。先把饭吃了。我得去工作。哎呀，你老谢，坐。不，老谢，我要去工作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建飞，你说你怎么那么讨厌啊？你说什么我是亲眼看见的啊？你说什么呢？那怎么了？老谢，别拦着我！老谢，我要工作。老谢，你不能走。哎呀，我要工作呀！你要工作，我知道。老谢，你听我说。莫姐，我要工作。我知道你要工作，老谢。你们别要拦着我！老谢，车要出发了！我要工作，嫂子，说实话，他是给我提过意见，他是让我学技术，我改就是了。荒谬！什么外行不能领导内行？这是在攻击我们党！老谢，咱们回去吧。老谢，别拉着我！老谢，别拉着我！咱们回去吧。我要工作！咱回去。哎呀，老谢，你听话。老谢，你听我说，现在的工作不是你想干就能干的。我不听你说，我要工作。老谢，我不听你说，我要工作。你得听领导安排。老谢，你看，老谢，你听劝。老谢，马了，听劝啊！老谢，不要拦着我！老谢，李晨，马了，不能上了。老谢啊！你们不要载着我！老谢，装不下了，下。老谢，装不下了。就是不让怎么回事？这样逼人的啊！快问责！我要工作！别推我别拦着我！不要拦着我！动手是吧？别拉着我啊！不去了，行吗？我要求求你了，不去了！放手！反革命！放手！会害了我们大家。我要工作！再拉！你不要拦着我！放开！我要工作！别动手啊！我知道你要工作。他不能上青藏铁路。哼，笑话！他修了公路就不能修铁路？不管怎么说，他就是没资格上这条国防铁路。他去的是南京路上海滩啊，他去的是王府井颐和园啊，他去的是荒山野岭雪域高原，他是拿自己的命在工作。松开我！别吵了！放手！放开！别吵了！来，放手啊！去，上车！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？有时我总在想，遇到了困难挫折，是什么力量让谢爷爷他们支撑下去的呢？除了有他自己练就的优良品德外，就是那双目光，老首长、老领导的目光，给了他们无穷的力量。
老乔，你还是快点走吧，这可是国防部的调令，不是闹着玩的。小倩在哪儿我都不知道，我得找着她，把事情安顿完了，我才能走。那不是还有他哥哥吗？这个王八犊子人就是他害的，你还不知道啊？咱现在没有证据。再说了，你跟小倩还没结婚，名不正言不顺的，你还是快走吧，别再给穆局长添麻烦了。我现在说实话想明白了，穆局长让我去采矿，让雨辰的勘探队早出发，无外乎就是为了保护我们。你这一纸调令啊，保不齐就是穆局长这么安排的，就是想让你离开这是非之地。我明白，所以我更不能走了。我不能离开穆局长，不能离开你们。再说现在大院都这样了，我不放心。这大院不还有我这么个男人吗？嗯？好了，别担心家里了。到地方给我来封信，我也好知道你那边的地址。家里有什么事儿，我会及时告诉你的。行了行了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局长，哎，你去吧。哎呀，局长啊，坐吧。哎，老谢没往家里捎信儿吧？他挺好的，在西里沟呢。我知道他会好好改造的。局长，这事儿您得操心了。坐。哎。这东西怎么在你这儿？啊？杜小倩出事儿那天，我们医务室去抢救，我看见这封信放在桌上，当时人多嘴杂，我怕就算这封信到了肖剑飞手里，还不知道要出什么事儿呢。还是陶大夫想得周全啊！局长，这事儿还没有完，不知道。杜大可，站住！局长，肖剑飞到人事处非要找杜处长。好，我有点事儿，就不留你了啊。好，慢走。哎。好，再见啊。局长，他无理取闹。局长，是杜大可这个王八犊子。你，肖剑飞，你是个名军人。局长，我只想知道杜小倩在哪儿。杜大可，杜小倩是你的妹妹，她死在你的房间里了，你能说清楚吗？局长，我希望组织还我妹妹一个清白。那在这件事情上，你清白吗？我就是想让她安静的走。你先看看这个。我看还是物归原主吧。剑飞，今生没能成夫妻，来世我们比翼飞。相信我，你的小妾。你他妈杜小倩在哪儿？
说话！漂亮的杜小倩没能成为我的新奶奶。我爸爸说，如果杜小倩真的嫁给我爷爷，如果爷爷早点知道，制止了这个悲剧，如果……可没有如果。事实终归是事实，事实改变了爷爷的人生轨迹，也改变了他们这一代人。时候，不也没当我娶媳妇儿生儿子吗？那现在怎么就不行了？到我这儿就不行了？我得跟家里商量商量。行，那你跟他们好好商量商量。我不怕你不要我。胡说八道！
嫂子，哎，要走啦？向前，向前，来，爸爸要走了。这向前就拜托你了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向前这孩子啊最听话了，除了1天3顿饭之外，没什么事让我操心的，是吧？你说你这饭一顿也没少吃，身板还吃成这样，对得起你陶妈吗？山峰呢？啊，山峰呢？山峰，萧叔要走了，快出来！走吧，来不及了。咱们走吧，路上注意安全啊！来，孩子们，送送啊！山峰这孩子最近有点不对劲，你得留点神啊。哎，你放心吧，有我呢。一路上注意安全啊！哟，哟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还以为临走见不着你了呢，躲着干啥呀？赶紧跟萧叔说再见，回家去晒土豆片去。肖叔，你带我走吧。去哪儿啊？参军，您说的。对，参军没问题啊，但你现在年龄不够，在家里面再喝2年玉米粥吧。啊！我在家里待不下去了。怎么说话呢？这大人都出门了，家里就靠你当顶梁柱了。我不怕吃苦，就受不了这窝囊气。你受什么窝囊气了？嫂子，这个山峰的意思是问我啥时候回来，是吧？我跟你说，现在都不用捎信了，有电话了，打个电话多方便啊！啊！首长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是。行了，走吧。叔叔，您带我走吧。你呀，肖叔叔，肖叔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就别捣乱了。求您了，您带我走吧，肖叔叔。肖叔叔，我也去。肖叔叔，我也去。路上注意安全啊！肖叔，我也去，您带我走吧。肖叔叔，肖叔叔，肖叔，您带我走吧。别闹了，你。嫂子，肖叔。你想走就走啊，招呼也不打一个。过来，你还跟我抢，你放手，你放手，你看你，哎呦呵，你想气死我啊？你怎么那么不懂事儿啊？来喽，热乎乎的鱼汤、馒头，来，孩子们，饭好了啊，开饭了。山峰，吃饭吧。不说实话就不给他吃，饿着他。伤着没有啊？以后啊，这劈柴的活就让小山峰干好了。劈柴？对，就让他劈柴。阿姨还饿着我哥来着。这孩子现在大了，我是降不住了。你瞧我这手，疼死我了。我要再听见你妈哎呦，我就上手揍你。他不说实话就不给饭吃，饿着。那也比挨那些王八蛋的打好。你说什么？是的，我们在学校老受一些人的欺负，他们还说谢伯是漏掉的大右派。大人的事情，大人会解释，你要相信我们。大人的事情，都是因为你们这是大人的事情，害得我们受苦。你，谁这么胡说八道啊？啊？这些是大人的事儿，不关你们小孩的事儿。你脑子里整天装着这些，你还怎么好好学习啊？你们也做不了什么。我知道，谁都不会去要一个随时会戴右派帽子的人的儿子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好了，吃饭。山峰，你要相信你爸爸，更要相信你自己啊。向前，哎，你不是想知道青藏铁路设计的进展情况吗？我还想知道他们踏勘过青海湖没有。来，快来，我来告诉你。孩子们，过来。嘿嘿，
我给你们讲讲啊，现在我们在青海湖的北岸，然后接下来呢要穿过关角山到达柴达木盆地，可是这有300米的落差，要想把上万吨110米长的火车安全地落到柴达木盆地，在设计上呢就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难题。这个我知道，铁路之父詹天佑就是用之字形倒车法解决爬坡问题闻名世界的。对，于是我们的设计院的设计师们就在这荒山里呀转呀转呐转，终于找到一个办法，那就是在关角山打一个隧洞，然后呢用600米为半径的线路，在荒山里这么绕了3大圈儿，终于把铁路落在了柴达木盆地上。300米的落差呀！他们太棒了。那是啊，评语是这个设计是超优秀的。老何啊，你不是为了给孩子们逗趣儿编故事吧？是送补给的司机亲口告诉我的。老谢还是不挂名的总体，这么复杂的设计都是咱们老谢用双脚踏勘出来的。这儿子，弟妹，让孩子哭吧，哭出来心里兴许痛快一些。好，咱们呢，现在就从这5100翻过这个山，咱们就成功了。老何，哎，忙呢？啊，你看，这工程马上就要开始，上万的工程人员就要集结了。对了，我管你要那7个工程师呢？我把他们的档案都退回去了。我那可是研究盐湖的专家呀。老何，我可警告你啊，现在不是当年修青藏公路的时候，咱们可是国家直属的机关，不是什么人都能来的。哎，同志，问一下，青藏铁路工程局是在这儿吗？是。啊，就这样啊？哎呀，这就是直属铁道部的国家机关呀！啊，这只是办事处，负责接洽，总部在格尔木。那这样，你帮我联络一下穆局长。你是3局的？对，铁道部第3工程局。哎呀，可把你们给盼来了。哎，穆局长没有走，我带你去见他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走，好，就在这儿啊，走，好，来，走，好，来。穆局长，3局的人到了。好，快请。哎呀，欢迎！为了把你们给请过来，我可费了不少口舌呀。不会吧？谁都想把刺头往外扔啊！哦，彭石山，彭处长，太好了！有了你们这些精兵强将，我们青藏铁路工程才算正式开张。不会吧？这地球离了谁都能转，要不然这3局为什么把我们往外扔啊？有心哥。哎，你看啊，从西宁到格尔木一共是800公里，最关键的是关角山隧道啊，这要组织精兵强将啃这块硬骨头。穆局长，这硬骨头谁都会啃，但是我到你这儿来只有一个要求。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只要我能做到。你能做到，我彭石山到你这青藏铁路线上待上个3、5年、7、8年没有问题。但是，你得保留我铁道部第3工程局的番号。哎，不是吧，彭处长，这是你调入青藏铁路工程局的调令啊！话可不能这么说，按照组织程序，按照规定，这上面还差我彭石山本人的一个签名呢。哎，彭处长，青藏铁路也是国务院亲手抓的重点工程。重点，我说，
现在咱们国家的重点那是三面红旗，知道吗？是大跃进，啊，是优先发展重工业。在你们这兔死不拉屎、鸟不筑窝的地方，荒山僻壤里修青藏铁路，那会是重点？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彭处长。如果你要在我们大西北受不了这个苦，不习惯，谁说受不了这个苦了？谁说不习惯了？我可告诉你，你可别急我啊！保留我们的番号，那是我们手下2000兄弟的心愿。好，我可以答应你。你答应我？答应了。你调入青藏铁路工程局的调令，我签了字，马上可以退回去。不过，兄弟啊，在过去部队之间交叉换防、协同作战也是家常便饭嘛。那是。那就这样，由铁道部第3工程局2处负责青藏铁路372公里处关角山隧道的施工，我们局全力支持。好，彭处长，你要有个精神准备啊！根据我们的勘测，关角山处于天峻草原和柴大木盆地之间，青藏铁路必须打一个4006米的隧道才能到达格尔木。根据我们的勘测，地质条件复杂，岩石松动，地下水患严重，特别是它处于海拔3700米的高山上，也是目前我国海拔最高的隧道。外国专家也怀疑我们，就算是硬骨头，我也要把它啃下去，在我彭石山的肚子里头化了。好，这个活我接了，找个明白人，把施工图、地形图还有你们的施工方案给我准备好。2个月后，关角山见。等等，给你的调令。您是军人吧？穆局长是现役少将将军。对不住，还真是个刺儿头啊！关角山隧道的攻坚战，还真得找个刺儿头来啃。啊，来啦！哟，哎，弟妹，怎么回来这么晚啊？工程处的事儿太多了。吃饭了吗？我吃过了。哎，谢谢啊。哎，早点休息啊。哎。爸爸，嘘，怎么这么晚了还不睡觉啊？你们爸爸啊，你明天一定要给我带个好的礼物。好啊。为什么是明天？爸爸，明天是他的生日。哦，小嘉欣的生日。爸爸，我可不要什么大寿星罐罐、老虎帽子什么的，我要……好，快躺下，快躺下。哎，盖好了啊，好好睡觉。啊。你，怎么还不睡啊？爸爸已经答应给你们买礼物了，你们要再不睡，信不信爸爸对你不客气啊？快，快去，快点儿睡觉，快点，妈妈醒了。我就知道，影响大家睡眠时间的永远是你。爸爸，我要钻你的被窝。我不，我就要钻你的被窝。快下去啊！这都要塌掉了。不，就是不。同志，你好，要点上。我看看。要这玩具吗？
考勤啊，给。多少钱？这个3块钱，但是我们只有这一件了，是个样品。那我也要。谢谢啊。慢走啊。老何，哎，来了。哎，老何，哎，你好，你的工程处的报纸在这儿。哎，谢谢啊。不用谢。老何，哎，107房间让你去一下。107起来了啊！107不是仓库吗？人事处临时租用一下。哦，好。你的信我给你搁办公室了。好，看一下这个啊。哎，小杨，把报纸拿回去。另外，把大伙召集一下，下午开个会啊。好。有什么自己小评啊？哎，观览一下。哟，都在这儿呢。来了。啊。坐吧。你先出去。是为了人事处调人的事儿吧？这倒不是。今天是要谈谈你个人的问题。我个人有什么事儿？何文博，你也知道，工程局要进行审干。是。那就从你这儿开始吧。行，我接受审查。我是18岁进的保定军官学校，国民党的吧？对，国民党的保定军官学校。毕业分配到了108军。啊，国民党的108军，151师25团3营2连任见习排长。我从排长一直做到了代理师长。1947年底，我接受了共产党的感召，决定带兵起义投诚。但在起义的前夜，我接到了地下党的指示，以不满起义为名，决定投奔同乡黄百韬部，以了解国民党在淮海战区的军事部署。等我刚到那儿以后，我军却神速地全歼了黄百韬部，我和战俘得到了解放。何伯，这个故事我们已经听了几10遍了，有点新的吧？何处长，人到齐了，等您开会。嘘，真的。林兰，她叫林兰，是山西阳高的小学教员。不会吧？解放之后她去哪儿了？我们也没找到她。好，这样，不管你们把我算成被俘人员也好，还是起义人员也好，对我来说都一样，只要让我为国家做事就行。为国家做事，我看你还没有告诉我们，你有什么特殊任务吧？我说的都是实话。测过没有？到底有多大水量啊？据我估计啊，这一昼夜就得1万立方米。这关鸟隧道也不好吃啊！